呢度系欣欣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嘅录音。香港，2007年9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，第47首诗《古意》，作者李琦。男儿是长征，少小幽宴客，赌胜马蹄下，由来轻七尺，杀人莫敢前，苏如为无责，黄云笼底白雪飞，未得报恩不能归，辽东小妇年15，慣彈琵琶解歌舞，今為羌笛出塞聲，使我三軍淚如雨。讀誦完畢，LibriVox 嘅錄音都係公眾所有嘅。